他是金秀贤出演之前最得裴勇俊器重的爱将，资源好的总统办寿宴还要请他去吃席，曾经红遍亚洲，但如今呢却是人人喊打，他就是金贤重。 아름다운 상처 같아 너의 예쁜 미소를 보아도 함께 나누지도 못해 no. 当年他在《花样男子》里换发型那段，咱说直接把我都快迷成了智障了。但就在他红到发紫的时候呢，一场比泰剧还要狗血的家暴丑闻，直接让他是胡传地心。2014年呢，金贤重主演的这个《感激时代》啊，刚刚播完呀，他的前女友崔某一纸诉状就把他告上了法庭，罪名是家暴。崔某声称啊，金贤重在2个月内呢对他进行了多次的殴打，导致他全身多处受伤，甚至是肋骨骨折。他还甩出来诊断书啊和这个伤情照片啊，舆论那是瞬间就沸腾了。面对指控，金贤重懵了呀。 他承认啊，这俩人呢是有过争执和肢体冲突啊，但是否认是单方面施暴。但是为了平息风波呢，金贤重啊也只能选择是认怂，他公开道歉，赔了钱，希望这事呢能够赶紧的翻篇啊。但是呢，他显然低估了这位前女友的战斗力啊。拿了钱的崔某呢，不仅没有收手，反而玩了一出回马枪，俩人竟然复合了，还一起去了济州岛度假。咱说啊，这操作直接把吃瓜群众都看傻了。你刚告完人家家暴你就复合，这俩人是在演什么虐恋情真吗？咱说。然而呢，这只是连环计的第2话，没过多久啊。 这崔某呢再次起诉啊，这次的罪名更吓人，因为金贤重的家暴导致他流产了，而且还是被金贤重打到了流产5次。我的老天奶奶！咱说啊，这剧情连顶楼的编剧都不敢这么写吧？他向金贤重索赔16亿韩元，这一下金贤重的暖男人生那是彻底就崩塌了，他成了全网公认的暴力狂打胎男。所谓的剧组退货，他从云端直接掉了泥潭。就在金贤重百口莫辩啊，只能被迫入伍躲避风头的时候呢，这剧情呢迎来了360度最魔幻的反转，崔某生孩子了。 他抱着孩子再次把金贤重推上了风口浪尖，他指责金贤重啊不负责任啊，拒绝做亲子鉴定。那金贤重呢被逼无奈啊，只能在部队里配合做了这个 DNA 检测，结果显示啊孩子确实是他的，亲子概率99.99%啊。这一下呢似乎也坐实了啊这个崔某之前的所有指控，舆论呢是彻底的一边倒啊，金贤重成了渣男的代名词。但是呢真相啊往往就藏在最不起眼的细节里边。那随着官司的深入呢，检方发现了一些不对劲的地方，这崔某提供的所谓家暴流产的证据呢，居然全是伪造的。 他把不同时期的聊天记录啊拼接在了一起，甚至所谓的怀孕 B 超单呢，它也是假的，他根本就没有流产过5次啊，甚至那次所谓的被打到流产，他压根儿就没有怀孕。咱说更离大谱了，他当初那张肋骨骨折的这个诊断书呢，他也是骗来的。他先去了一家整形医院啊，说自己呢健身受伤了啊，医生呢没给他开啊，他转身呢就去了另一家，改口说是被人打了，这才拿到了诊断。这哪里是受害者，这分明就是个诈骗犯呢。2017年，检方以诈骗未遂和名誉损害起诉了崔某，最终呢法院判决啊，金贤重胜诉，崔某呢不仅要坐牢，还得赔偿金贤重1亿韩元。这场持续了6年的狗血剧呢，终于画上了句号。金贤重呢沉冤得雪，但是迟到的正义还能够挽回什么吗？逝去的6年呢，正是男演员最宝贵的黄金期啊。和他同期的这个李敏镐呀、金秀贤呀，早已是稳坐神坛，成了韩流的中流砥柱。而他呢，退伍之后的他呢，尝试去付出啊，但他身上那个家暴男的标签啊，像是纹身一样，怎么洗都洗不掉。哪怕法院判了他无罪，但在很多不明真相的观众眼里呢，他依然是那个让女友怀孕又施暴的渣男。他主演的电视剧呢，收视率低到了尘埃里，甚至遭到了观众的抵制。在韩国主流娱乐圈啊，他已经社死了。面对这种绝境，金贤重选择归隐田园去种地。在京畿道利川呢，他租了一块660平米的地啊，开着拖拉机种玉米、种辣椒，皮肤晒的是黝黑，穿着松垮的 T 恤啊，坐在田埂上吃着泡面。那个曾经在舞台上发光发热的尹智厚，如今呢，真的变成了一个农夫。有人说他这是自暴自弃，也有人说呢，他是在作秀啊。但在我看来呢，这或许是他在经历了人生的过山车之后呢，找到了唯一的一种能够让自己平静下来的方式。在土地里啊，没有欺骗，没有算计，没有那些个比鬼还要可怕的人心。只要你播种啊，就会有收获。这种最原始的确定性呢，是他在那个光怪陆离的娱乐圈里啊，永远也找不到的。当一个人被贴上负面标签之后呢，这个标签会迅速掩盖掉他所有的其他特征，成为社会身份的主宰地位。即便后来事实证明啊，他是清白的，但那个标签呢，已经在大众的集体记忆中呢，形成了刻板印象。这种印象呢，具有极强的滞后性和顽固性。这就是为什么啊，金贤重明明赢了官司，却依然输了人生。因为啊，在这当今这个后真相的时代呢，情绪永远跑在真相前面，人们呢只愿相信那个最符合他们想象、最能够宣泄他们情绪的故事版本。至于那个无聊啊、复杂的真相呢，根本就没有人关心。金贤重的悲剧呢，不是因为他坏，而是因为他太蠢了。他蠢在太轻信旧情，蠢在低估了人性的贪婪，还以为那个藕断丝连的爱情，殊不知啊，对方手里拿的呢是早已经磨好的杀猪刀。这场长达6年的拉锯
水战呀，根本就不是什么感情纠纷，而是一场精心策划的针对顶流明星的定点爆破和敲诈勒索。